注意看，茄子根可是个好东西，茄子摘完茄子根可别浪费了，错过了你可能花钱都买不来。茄子又叫矮瓜，英文名称是 eggplant， 属于茄科茄属草本植物，根茎圆柱形，表面灰黄色，断面黄白色，有裂隙。干凉微苦辛，是人们喜欢的瓜果蔬菜之一，但很多人往往把茄子摘完，它的根就留在地里不要了，那就错过了好宝贝。茄子根在传统中草药应用价值较高，有经验的老一辈常把它挖回家，用刷子擦洗干净。干净的茄子根50克放入砂锅中，紧接着放入6粒去核红枣，倒入800毫升清水。看视频的您一定是个很有福气的人，今天能否给一个赞，让我也沾沾您的福气？接下来我给大家做个示范，你可要看好。它的主要作用是擅长清热利湿、祛风止痛，对于湿热引起的关节肿痛、脚气、浮肿、咳嗽、痰多等有缓解作用。茄子根中的生物碱成分有助于扩张血管，辅助降低血压。红枣富含环磷酸腺苷和维生素 C， 可增强肌力、缓解疲劳等。大火煮沸后，转小火煮30分钟，至汤至浓稠，加入3粒冰糖，搅拌至融化。你看颜色金黄，这就是民间常说的琥珀流光，固本培元。每日一剂，分2到3次温服，每次约150毫升，成本不到3块钱，却是老一辈经验和智慧的结晶。我们一定要保留好，分享给我们爱的人。